我認為自己真的不能像以前那樣花錢了。有些東西呢，不是說買不起，也不是說它有多貴，明明可以去規避掉的花銷，可還是照花不誤。有些是因為自己懶惰，於是乎去過度依賴便利性；有些是覺得不差這幾塊錢，反正花都花了，不用在乎；有些是自己在家就能解決的，還是會習慣性的跑到外面去花這個錢。那麼今天這視頻呢，想來分享一些我已經開始避開花錢的地方。我現在不會為了在家能用幾種食材10幾20分鐘就能做好的食物，專門跑到外面去買來吃。尤其像是牛油果吐司、法式吐司這種分分鐘都能在家裡復刻出來，但凡到店裡吃啊，價格都是翻倍的。吐司上你想多加1顆蛋，多放點牛油果，都要額外加幾塊錢。所以去餐廳點單，盡量點一些自己在家沒有辦法快速做出來的食物。還有酸奶碗加點水果、堅果和蜂蜜，外面的店裡啊也賣的比較貴。咖啡也是一樣的，我平時喝的就是黑咖啡，或者是加點牛奶。对咖啡呢沒有那麼多要求，可假設每天去買1杯甚至2杯，長期下來都是一筆很固定的開銷。那除非是和朋友出去，或者是環境不太方便，我才會去買咖啡。第二是我不會再用超市的自費購物袋，我每個包裡都會塞一個折疊購物袋，小小的也不佔空間。除了在超市能用上，要臨時裝點別的東西啊，也能用得上。雖然超市購物袋也就幾毛錢一個，很多人不會在意這點小錢，可問題是，一旦這個習慣養成之後，你每次去超市都會隨手買幾個購物袋，這是一個完全可以避免的開銷。不是說這幾毛錢有多重要，而是能不花錢的地方，為什麼要讓自己被迫去花這筆錢呢？當你沒有帶購物袋的時候，你沒有其他選擇，所以花錢是必須要的。但要是每次都準備好了，那你就可以多一個可以不花錢的選擇。以前我懶得做飯，就會直接點外賣，只要手指動一動，這熱騰騰的飯菜就能送上門口。當我把配送費、服務費、稅加起來後，原本只要$15的食物，最後下來就變成$25到$30。就像我現在在中國旅遊一樣，這邊的外賣呢，確實方便和選擇多。一方面呢，是我選擇吃的健康，拒絕任何重油、重鹽、重味精的食物；第二方面呢，是不想讓自己過度依賴生活的便利性。所以呢，現在開始住朋友家，一住都是半個月以上。這期間呢，都是我在超市買菜回來做，很少點外賣，最多是每個週末跟朋友出去吃一頓飯。而且就算少我一個人點，外賣行業照樣還是能賺動。假設真的不想自己做，或者是在外面旅居條件不允許，那我也會優先選擇到店自取，至少把那些額外的費用省掉。我不是完全不點外賣，只是不再讓懶惰變成我每次花錢的理由。我有很長時間沒有買過紙質書了，以後也不會再買了。現在基本上呢都是用 Kindle， 也用了快8年。對我最大的好處呢是隨時可以開始讀，也能隨時聽。我也有過想翻開一本紙質書的衝動，這時呢我就選擇去書店點一杯咖啡，就能坐在那邊讀好幾個小時。擁有電子書呢是更符合我當下的生活狀態，還讓閱讀的門檻變低了，在哪兒都能隨時隨地的拿出來看。那我知道很多人对於閱讀的偏好都不一樣，有人会更喜歡紙質書的質感，能在書面上做標注。可我的生活呢，實在不允許我買那麼多本書，我也習慣了長期用 Kindle 讀書，所以在未來的生活裡呢，也會保持這樣的習慣，除非我哪天不想讀書了。下一個是我不會再買鯊魚夾了。做出這個決定呢，是有一件很具體的事情發生了。有次我一個人在廈門住酒店，第二天起床去洗手間，不知道怎麼的那個地板像是抹了油似的，特別滑，我整個人當時就往後倒。當時頭上是戴着鯊魚夾，摔下去後緩了幾秒鐘才起來。後面回想起來，要是這力度再大一點，真的有可能直接撞倒頭。從那之後呢，我換成了髮簪，它比鯊魚夾更加穩，也更好收納。我頭髮就很長，普通的鯊魚夾已經夾不住了，買的大一點吧，它也不方便拿着，往包裡一放呢，也會顯得特別突兀。現在呢，我都將頭髮盘起來才會比較合適。
我不會再特地給朋友帶伴手禮了，這真的是一場巨大的人情世故。你要去糾結買什麼，買多少，還要擔心帶的不夠多，不夠體面。它不是買一次就好了，是只要開始了，後面每一次都要準備伴手禮。帶少了會覺得不好意思，帶多了自己行李箱又被占滿了。另外我發現有幾次我帶回去的伴手禮，對方不一定是真的需要，甚至都用不上的。所以換位思考一下，如果我收到一個不太需要的東西，也會很頭疼，會想這是朋友千里迢迢給我從國外背回來的，這下不知道是該留還是要處理掉。那與其讓雙方都難做，不如就買點當地的零食，吃完就沒了。那我也想通了，如果一個朋友因為你没有給他帶伴手禮，對你的態度大大改變，那這個人啊也不值得深交了。接下來我不會再花錢買的東西呢，是超市裡的現切水果。方便是方便啊，畢竟是提前洗好切好了給你，但價格高出一大截。比如買一盒現切水果，價格都可以買2個整顆的水果了，而且吃到的分量真的是開盲盒，有些一盒看着少的不行，就只有幾塊。所以呢，只要是自己有條件處理切好的水果，就直接買整顆回來，自己洗一洗，切一切，放在冰箱裡，想吃的时候就拿出来吃。只有一些真的比较难处理的水果，例如菠蘿、榴蓮，要買也是買一整顆讓店家切好，而不是買那種提前放在冰箱裡的，你也不知道它放了有多久。以前我去電影院看電影，會習慣性買一大桶爆米花加一杯飲料，邊吃邊看才是來電影院的標配。然後我發現每次爆米花都吃不完，最後剩一大半直接丟進垃圾桶裡。有時候電影看得很專注，就不想一直發出吃東西的聲音，還有點那麼大杯的飲料，最後也是喝不完，還是浪費掉了。再加上電影院裡的價格就比外面高出很多，賣的都是一些油炸和糖分超標的食物，吃進身體裡也沒有多大的好處。所以呢，我是不會在電影院裡面買吃的，只會從家裡隨手帶一點放在口袋裡，或者是在外面店裡買好了帶進去。這既是省錢，也是減少浪費食物。就算我不在電影院裡買零食，它是完全不會影響我的觀感體驗的。我去過好幾場演唱會，像林俊傑、鄧紫棋、汪蘇泷還有 Dua Lipa， 他們都是我一直在聽的歌手，對他們呢是有情懷的，但我從來不會去買他們的演唱會周邊。一個很現實的原因是我不喜歡人多，現場本來人就很多，我還要專門排隊去買周邊，少則半個小時，多的話可能要等1個小時。就算排到你了，說不定你想要的那一款突然就賣完了。我本身啊就不喜歡排隊，還是为了一個沒有多大用途的東西去花那麼長的時間，就會覺得不值得。我覺得買票進來看一個你喜歡明星的演唱會就已經足夠了。你想想啊，進去要排隊等進場、等安檢、等各種流程，還要再額外加一個排隊買周邊，這一整段的體驗就會變得很消耗人的情緒。我去演唱會就是為了現場的體驗，不是為了幾個情緒價值的周邊。而且我也想把排隊的時間和空間讓給那些真正瘋狂的粉絲。好了，這個就是以上今天所有內容。如果你喜歡的話，不要忘記關注和點讚，是對我頻道最大的支持，也是對小陳本人最大的鼓勵。那我們下周視頻再見吧，拜拜。